我们吃日本料理去啊！好，吃完了我们死拍啊！走。我就上去。小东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，给你买了点吃的。我那儿还多着呢，您自己吃吧。哎呀，我都拿来了，吃不了跟同学一块儿吃啊。您先回去吧，我有空回来看你。啊，我还有课，我先回去了。刚才找你那女人是谁呀？哦，我们家保姆。啊，是吗？啊。哎，小东，你女朋友找你来了。哎，行了，走。妈。哎，饿了吧？嗯。走，我们吃日本料理去啊！好，吃完了我们死拍啊！走。这个呀，是我们家保姆。这是他的电话，这是他的地址。哦，黄科长的。对，其实不远，就在那边，我带你们过去吧。哎，好好，不用了，那个我们自己去就行了，谢谢你啊，你赶快回去上课吧。那我就先走了，阿姨。哎，阿姨再见。哎，再见。哎，在哪儿啊？在那边，我认识。走吧，快。人家帮了那么大的忙，你把人撵走了，我还没问他叫什么名呢。原野啊，猿猴的猿，野猴的野，我们学校读研的。这孩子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我看这小孩对你不错。哎妈，您是不是看谁都像你女婿啊？你咋能这么说你妈呢？小东最近怎么样？我不知道。你们俩没联系？你烦不烦呀？我不知道。你看，柯敏呐，妈是过来的人，妈能看明白。我觉得这个袁什么野呀，比小东对你好。你说小东现在什么样了？你知不知道？让那个茉莉狐狸精给惯的都没个样了，连他亲妈都不认了。这样的人，你说你老惦着他干什么呀？你是不是？妈，咱能不能不说这个了？好，你需要点什么？我来瓶酒。酒要什么样的呢？高度的。别的你还需要点什么？妈啊，就这篓。哦，那到这儿我就认识了。你回去吧。不用，我下午没课。没课也回去看书去，去吧。哦，那你回去找我啊。我走了。您看这种行吗？行。不需要别的了。
哟，您是？啊，我是保洁公司的，想找黄科长谈谈合作的事儿。哦，他不在，不过他一会儿就回来了。要不您进来坐坐？不了，我在门口等他一会儿吧。哦，那不好意思了。没事啊。哟，大姐，你怎么站门口呢？来，进屋，进屋。来，大姐，来，请进。回来了。哦，大姐来了啊。哎呀，小梅啊，你怎么能让大姐在门口等这么长时间呢？哎呦，我让大姐进来，大姐不进来。对，是我自己不进来。我一看你们家这么干净，就不好意思进来。没事，大姐，要不穿这双拖鞋？换什么拖鞋呀？算了，这是贵客。来，大姐，往里坐，大姐，我给你倒水去。好。我们呢是一个新的教学楼，就是因为和上一个保洁公司啊闹得不愉快，到现在都没用上。这不，下个月的10号，这检查组就该来了。到那时候要是还用不上，我们学校这回考核呀就得丢分了。这个责任我这个后勤科长可是担当不起啊。黄科长，这事儿啊包在我身上，你放心吧。大姐啊，我把话可说在前边，这活钱可不多。人工用多少我们不管，包活一共是8万块钱，您看行不行？行。哎呀，累死我了今天！哎呀，我天哪！哎，壶还放地下了。我跟你说呀，我有个好事要告诉你啊，那你就得……你怎么了？田芳，我跟你说话呢。吃药了！来人呐！医生，情况怎么样了？已经脱离危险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哎，他们家属怎么没有来啊？哎呀，没有什么家属了，有什么事你就跟我说吧。你们要24小时守护，就怕一旦病人醒来呢，他还要4群短见，那就麻烦了。不会的，这事儿以后绝不会再出现了。对，病人醒来一定要多喝水。啊，谢谢啊。抢救过来了，就是不愿意跟人说话，跟我都不说话。
天芳，你这是何苦呢？过去那么难，我们都扛过来了吗？就是啊，天芳，你这是为什么呀？你说多少难处咱们都闯过来，你吭过一声没有？那今天这是为什么呀？要不是我回来早，想跟他商量个事儿，他就完了。说你多糊涂啊！哎呀，天芳，你知道今天那些医生护士往抢救室推你的时候，你知道我想什么了吗？我想咱们姐俩说的话你都忘了。你说咱一定得干出点名堂来，你还说咱一定能站起来，大不了从头再来。你说这些话你都忘得一干二净了是不是？姐妹一场，你这么做对吗？你呀，你哭吧，你当着子立的面和我的面，你有什么委屈，有什么心里话，你都说出来，我们帮你分担分担。你说你这有什么过不去的呀？我就说咱痛痛快快的洗个澡，好好睡上一觉，是不是？明天该什么样还什么样，这才是你田芳呢。我失败呀，我失败呀，大妹你不知道啊，我真没想到我这么招人烦的。小东说我是他们家保姆。什么？你说这个小东，你说小东跟别人说你是他保姆，这个臭小子，我找他去。子立，子立，你